来，咱们还哇，谢谢大哥的跑车，还有机器人了，感谢大哥的机器人，谢谢大哥机器人，哇，感谢大哥的机器人啊，谢谢大哥，感谢大哥机器人，来，咱们还有3秒，我们这盘赢了就8分了，我们下一盘再拿第1名，我们就这个游戏就结束了。哎呀，我好热呀！来，咱们把赞点一点啊，兄弟们，点赞啊！我们全力以赴，好不好？全力以赴拿下这一局。来，咱们把赞点起来！欢迎小林哥。你也长得乖，你看他们说啥子？长得漂亮，大哥喜欢。来，现在5分20秒，还有时间，所有哥哥们，咱们备一下票，咱们这把咱们争取拿个第1名，兄弟们，不然一会儿死得很惨的，兄弟们，好不好？欢迎3哥。来，咱们一起备条件，兄弟们，好不好？真的帮你尽量咱们往第1名冲一下。慢慢哥辛苦了，慢慢哥哈，没有关系的，咱们讲有票的，也能帮你帮一下，没有票的没有关系，不要有任何压力啊，大哥们。你们在和直播间陪着我，给我打加成，对于火火来说都是很大的支持了啊！非常感谢大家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！欢迎独宠大哥，辛苦了，慢慢哥！感谢我们直播间所有的家人们，谢谢你们！手点软了，来，王姐，我给你吹一下，吹一下。我王姐天天给我点赞，天天陪着我，真的，这对于我来说也是一种我很大的支持了。王姐辛苦了哈！又到那个，他叫金德树，二呢我给他改个名字叫金德树，金德大，金德整，嘎是不是？哎呀，我好热呀，我真的好热啊！就只有一颗爱你的心啊，我没有煽情话。哎呀，我里面还是可留。小舅子在哪里？小舅子这里车子个32车高头坐起的，扛得住，扛得住也对，也可以。他叫金德树，给他取个日本名字叫金德树。哎呀，好热呀！举手之劳，只有空来看火火。好嘞，谢谢我王姐，辛苦了王姐啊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叔叔辛苦了，真的每天来陪着我，给我点赞。来，咱们来21个人，哥姐们，来21个人，来21个人，谢谢我单身哥，感谢我单身哥，我这几天也现在没有了。哎呀，说到找你啊！谢谢我万事如意哥，哎呀，真的破费了。咱们再来12个人，来，哥姐们，再来10个人，再来10个，谢谢大哥的红包。来，咱们再来8个，再来8个，再来8个。来，我们再来8个，再来8个。好，我们完成了。哦，还差3个，还差3个，还差3个。好，可以完成了啊！辛苦了，辛苦了，直播间哥哥姐妹辛苦了，特别感谢咱家平等大哥，还有所有的家人们，谢谢你们。再本一个，集体再本一个，是不是啊？哎，好热啊，真的热。还是开膛这一头。下午哥过不了加成的，下午哥人少他是过不了加成，20多个加成他永远过不了的。哎呀，我好热呀！今天外头大太阳，今天温度高，看没来？大太阳。昨天倒凉快点，昨天前天倒凉快点，今天最热这2天。欢迎我威力前进哥！谢霸占哥，感谢霸占哥，来加班，现在加成中还没中，来哥弟们再接再厉，我们一起帮忙，谢谢大哥，哇，感谢大哥，谢谢大哥，感谢大哥，谢谢大哥，太感谢了，谢谢平坦哥，我又升级了，耶，恭喜我的万事如意大哥，喜提300大吉，感谢谢谢平坦哥，感谢大哥，来咱们聊最后30秒，来哥弟们最后30秒。最后25秒，谢谢大哥的跑车，
感谢大哥的保持，先拥护99大哥。谢谢平蛋哥，哎，兄弟们帮我感谢大哥好不好？帮我感谢大哥，中间哥哥姐们没有票哥哥姐们帮我感谢大哥啊！大哥感谢到位，我们打7个才不累，是不是啊？是不是？大哥感谢到位，我们打7个才不累。最后40秒。哇，好热！最后28秒，分不了一个抖音一下他也赢不了了，把分眼睛打落掉，你流氓！最后10秒。我们再次拿下第1名，来，兄弟们，咱们再次打包拿下，好不好？我们已经有8分了啊，已经有8分了。谢谢我们直播间所有的家人们，谢谢你们，特别感谢我的平淡大哥，谢谢大哥，辛苦了，大哥威武霸气帅。谢谢我的万事如意大哥，谢谢咱们家月亮，谢谢你啊，谢谢我的单身哥。谢谢我的威力前进大哥，谢谢我的霸占大哥，谢谢美丽人生，谢谢刚哥，感谢毛哥，谢谢163大哥，还有我们直播间所有给我打加成、给我点赞的哥哥姐们，谢谢你们啊！再次的感谢大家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啊！感谢你们默默相守，感谢现在以后风雨同舟。气气跑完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他说啥子？大哥多少分呢？他说东大西大的把大哥哥气跑完了。我的道会征求不来这些，喊你们打总榜，打总榜。哎，你不是打了总榜吗？一包打一包嘛。他就喜欢打。你不是打了总榜吗？哎呦我的妈！你不是打了总榜吗？啥叫老子把惩罚做的走，不打了。还没打完。哎呦我的妈！再难啃点骨头，你今天把啃了。你个做个主播，你这样不晓得那样不晓得，你下播你去看看人家的大主播咋玩儿嘛你的，你就晓得打个总榜，啥你都搞不来。别人把确给你要的套上去，是的，公司都把确给老子套起，等老子来抓。你只有你10分和6分，然后那个火啊8分，哎，火8分，相当于最后一盘。现在吧，喜欢一把打，啊，这个4个奖励的话，一起做的话，说实话，要死的，真的。你看我的大哥几个大哥都走了，先把奖励做了一下，行不行？气了，做了再干最后一把。还到一起做不了，反正2把 PK 打完的，缓气。看你们嘛。现在是打的积分制，奖都讲好了，4分积满12分。现在没有分的，是还有最后一把，你再打不了，你也把它打了。200-300人整了，现在人还100多人。再打不了，你也把它打了，晓不晓得？哎呦我的妈！天天不要只晓得打 PK 嘛，学一下嘛。那是你的问题嘛，你这样又不会，那样不会，啷个要得呢？你打个也没得讲究。就是说他直播间的打高姐，就是说习惯性的打一把打，可能就打这种呢有点不习惯，知道不？哦，是这个意思。那天跟江西小团打的时候，他也晓得，他还不是打了。这啷个说嘛？个人存在有个人的问题噻。你作为一个主播，你这样不晓得，那样不晓得，你怎么玩噻？哎呦我的妈！对不对？不说了，来，我们今天因为说好的，我们就让他们最后一把，一坨屎也得把它吃下去啊，也把坚持啊，是不是？来，不结束了，别慌。我就是我逼着你们能不能说两句话，跟我粉丝些。哎呀，老子是，这里嘛到我的气泡完去，老子知道。主要是不咋个懂。算了嘛，估计些，这什么你都不要到。哎呦我的
的妈！我们的打分了啊我记性，我这一我们最后一盘再拿第1名，我们就结束了这个游戏。分母量多少分？分母量6分，小五哥给不4分，安心金宝宝还是1分。到我的棋跑完了，我军过了走，还到传的走。这样子，来就到这最后一把，可能到了出了走。来最后一把，开见。不是说最后一把，不是最后一把。如果我拿了第1名，我就是最后一把，知道不？哎，这样子，算了，我不要说，就说最后一把。好，不管是怎么着，就比啥个分，直接变出2、3名来了，哪个分多要得不？可以，懒得扯了。可以，最后一把来连上。可以，就到这一局。哎，可以那没钱。